你伤成这样，至少要养上月余。我等不了了，亲为命在旦夕，我母亲更是尸骨未寒。如今我最需要的，不是疗愈肌骨，我要拿她动刀。早就猜到你会这样想了。我已经给你准备好了药，利法清代时服上1颗，只是透支之法，内家功力会减少30%。伤处积瘀，哪怕是以后都好了，疼痛也会跟着一辈子。若你信我，我信你。对付他们，齐强烈足矣。那搬出罗山井，正是千里难断，忠孝两难全。我已从台下客变成了戏中人。我还记得那湖面女子与我说过，若是后半段真写出个儿子神老子，岂不惊世骇俗？小姐以为子不该神父，亲高于礼。我的意思是，惊世骇俗又有何不好？人又不是活在戏里，过去的种种，信与不信，真真假假，都不重要。怎么会？难道你真的不知道？世子现在最重要的是争赢这一局，其他的事情就先放一边吧。我去给世子备件衣服。他是怎么逃的？一个伤得只剩半条命的人，啊！府里有接头的人，里应外合救了走，赶紧派人给我找，搜遍整个京城，要把他给我找回来。是。快！把宋墨的精髓给我往死里删，我就不信他伤那么重能跑到哪儿去。是。还有，把大房和三房那边的人，还有那帮老家伙全都给我找过来，我要开宗祠。是。回来。我养的那些死士都调回来了吗？都安排好了。去吧。你做出决定了？你说的对，再惊世骇俗，恩仇也需做个了断。哪怕我死了，哪怕世人吃我大逆不道，只要有一个信我、懂我之人，便不枉我来人间走一遭。我答应你，不管你出去如何作为，旁人如何议论，我都支持你。得你这番话，够了。这是。四小姐明明就是那湖面女子，为何不跟世子相认呢？大局未定，旁的事情都不能影响到他。我若不死，定会
回来找你。大半夜的说开宗祠，都已经等了2个时辰了，定是出了什么岔子。能出什么岔子啊？这仗子都打了100多下了，换做别人早就没命了。诸位得罪了，你竟敢跑到英国公府内院来杀人！世子爷吩咐，家里进了贼人，得让家人和贼人划清界限，以此为戒。祠堂里的生，祠堂外的死。你放肆！把英国公府当成什么地方了？死的这些人怎么都这么面生？不会真是贼人吧？你们还有没有王法？简直是岂有此理！陆少，陆少，陆少，是我回来了。世子，我没有人，我没有
快走！啊！把他给我拉开！照顾好世子！快！啊！快走！走啊！做得很好，你救了我的命，他们都救了我的命。他们想逼我按手印，我就把指头全都咬烂了。其他兄弟们也是，一个都没着。陆长，你给我撑住了，军医很快就到，不能死。陆征，你睁开眼睛！世子，我弟呢？哥，我在这儿。替我护好世子。我知道。陆征，陆征，哥，陆征！公公，杀过来了，要不咱们逃吧？好啊，好啊！不愧是他江梅孙的外甥啊！世子竟然敢做到这个地步，恐怕连你不敢，也不能。如今辽东力镇兵临城下，外乱未除，陛下最容不得内乱情。这把刀你拿着，去办救令。我，快去！好。哼，孽障！我知道你要的是什么东西。安迪，哥，没事就好。哥，你能不能别生爹爹的气啊？哥没生气，我杀的是叛主不忠的家贼，只有府上安宁了，才能给母亲好好治丧。祖父当年所赠玉佩何在？我一直贴身带着。母亲病重时我不在家，你跟我讲讲吧。谢嬷嬷呢？她跟了母亲几十年，如今人呢？说是身子不好，放回归乡，结果路上遇到山贼，死了。母亲的病在哪里看的大夫？皇后娘娘探过几次病，心急如焚。头个大夫是娘娘见的。入秋后母亲病势更重，太子殿下又见了新的大夫。陆明，在。守好西厢院。是。哥，我求求你，别上天。
我来，这里安全。父亲没什么要和我说的吗？蒋氏一门成了罪族，我和舅舅便也成了你眼中的罪族。既然有能耐杀回来，要什么？我把你当父亲，你有一刻把我当过儿子吗？如今，千言万语不如一墨，通奸是误会，杀的是家贼。你母亲的嫁妆和私产都归你，所有的事情就此结果。多谢你这番话，让我把最后一丝父子情也放下了。这是上次归家被你斥责后，我送给你表心的。昨日在杂间又见着他，烛心雪白，灯壁染灰。你从未瞧过他一眼。这些年都是我奢望了，我替你受过20鞭，你又赐我百丈，我已还清了你给我的骨血。从此父子情境犹如此灯。之所以还能心平气和地和你说话，都是为了母亲的丧事。母亲透气，我主祭，七七发印，我打翻。你夺主丧之权，就是要昭告京城，你稳住了世子之位，你不还是为了你自己？从我投军起，从未依靠过这国公府半分。往后我想要什么，也只会靠我自己这双手。我会搬去祖父留下的仪制堂，从此你我互不相干。但在丧仪上，你务必尽好作为母亲夫君之责，让他走得体面。苏兰，把用过的纱布也一并烧掉，不能留一点痕迹。是，小姐。庆王急谢，近日丽珍屡次犯我朝边界，边境百姓深受其扰。老臣以为，即刻令王行仪率蓟辽总督增兵3万，迎战丽珍，否则凭辽东兵力，只怕10日内，丽珍便能大致带通了。国库开支如何呀？工部修建原有宫，工期尚未过半。陛下，丽珍部落贫瘠之至，此前吕求开马氏换粮，便可见一斑。如今出兵，只是为了赶在入冬前掠夺粮食和牛羊，所以此战不一定非打。现在是
内阁与陛下商议边关兵事，窦大人不要勤勉错了地方。乌阁老事关国家安危，微臣不敢不言。若此战1个月可以速战速决，户部尚能支应；若3个月为克复力争，便要加赋加税以充军饷。如此来年，苏、松、嘉湖等地百姓如何春播？陛下，马氏绝不能开呀！臣当年因此州被贬，如今再贬一次也无妨。马氏一开，必然会滋生朝中贪腐，更会养客为患，请陛下圣裁呀！守国门此社稷，乃太祖留下的祖训，我朝自有大义气节，臣等死谏。臣等死谏。陛下，快拿万皇后的丹药来。是。要是没孙在就好了。今日又送了啊？是老爷。自四小姐被禁足以来，吴公子每日都从后门转交一份代抄的女诫，不时还夹带一些吃食和书报。能把欧楷写得如此有仙气，确是好则。七爷起行了吗？七爷晚饭后便起行了，去太原府查账至少需要半个月。老爷，那昨晚四小姐的事，您看？窦昭这轻狂忤逆的性子，也该治一治了。递话去圣天府。冯桑向来由一家之主去主持政务，咱这国公府倒是有长子越俎代庖啊！这宋嬷一滴眼泪都没有，真不孝。就是，长公子越俎代庖怎么了？孝不孝，留不留的，跟你们有何干系啊？堂堂世袭勋臣之家，蒋夫人就这规格，不含着呢呀？就是，这宋世子终日在外浪荡，听说连母亲最后一面都没见着。哎。你们可积点口德吧，别老说人家。人家世子跟海匪拼命的时候，你们在哪儿啊？我看你们也见不着你娘最后。傅玉特来随祭。放心吧，我陪着你。以后整条东四街，再没人敢说你半句坏话。多谢了。世子，陆明代替兄侄，从今往后保护世子安全，万死不辞。就算明知陆正是被谁所害，此时你我却不能报仇，你仍愿意跟随于我吗？无论今后世子作何决定，明愿为先锋，还望世子成全。拿酒来。兄弟们的好，我宋彦堂记下了。
请兄弟们一路走好，一路走好。怎么样？没人发现吧？小姐。大局已定，苏沫亲自为蒋夫人出殡，主祭昭仪，保住世子之位了。陆征死了，原本该活着的陆征却不在了。备战！姐，谁？四小姐，五爷请您去一趟祠堂。武伯，这么晚，可有事找我？寿姑，你不满于锦宁侯的婚事，也不是一日两日了。今天，你就交个实底儿，家里也许还能想办法成全你。这是何意？邹儿，在。这血衣明明已经……素兰，明明什么？看来这血衣确有其事。五哥，这就是罪证。一件血衣，怎就认为是和我有关？哼，你背亲私通，夜会外男，你就是作践整个窦家。来人，四小姐私通外男，家法伺候。是。老爷，家法都准备好了，七奶奶请您做主。长女嫁尊，次女嫁权，本再好不过。可这岂不听话，竟然走成了死局。你去把窦昭的消息设法传给吴善，若能一举换相，这棋也值了。老爷的意思是，那吴善对窦昭不是求而不得吗？他若知道窦昭受苦，会不会心急如焚？哦，明白，我这就去办。国公爷保佑，世子你终于醒了，世子醒了。世子，世子，您终于醒了。我睡了多久？7天7夜了。太医院的太医也来看过几次了，都说世子伤了五脏，又服丸药透支身体。心神耗尽，怕是再也醒不过来。还好，世子走过了这鬼门关。窦昭呢？他现下如何？四小姐她……陆明，他怎么了？说。据陈先生传来消息，四小姐因为夜会外男，
被窦五爷行了家法。颜回外难，说的是我。世子，世子，府里大捷初定，世子刚刚死里逃生，身体扛不住的。是啊，命是他救的，要是扛不住，全当把命还他。其实四小姐的事已然平息了风波，只是吴家。吴家怎么了？公子，你不能进去！滚开！你不能进！让开！你们干什么？谋杀吗？走开！四小姐，血衣是我的。吴公子，这也不能乱认罪啊！这血衣怎么可能是你的？是我奋勇呕血所致。不愧是吴家嫡孙，果然有担当。不过这个理由是不是太过荒唐？胆大妄为的是我，轻浮失节的也是我，和窦四小姐无关。请窦尚书惩治我吧。吴首府仗势欺人，纵容嫡孙私闯内宅，引诱窦家以婚配嫡女，视窦家门庭为无物，这事我做不了主，还是请圣天府做主吧。勾引世家嫡女，那可是要砍头的，可怜呐！那夜是我求诊问药，我们是清白的。你是世族公子，整日往那窦府去，何谈清白呀？倒有一事，乌首府为主战力争，游说群臣。难道你是去探听窦府心意，游说政见的？此事与我祖父有何干系？时未见臣节，事乱时忠良，以血区守卫国土，乃臣子本分，自然不能姑息养奸。这事何须游说？乌善说，乌首府以为，如今时危势乱，主和之臣不是忠良，陛下姑息养奸。乌善是以去窦府引诱嫡女，打探窦府官员主张，欲伺机结党。不是，这般颠倒黑白，你们究竟是谁？来人呐！我要见窦师叔。圣天府监狱里一盆盆血水泼出来，口供都是往吴家游说结党的话题上引。平素与我们叔父相识的文官呢？唉，银票全都退回来了。我以为是我救了他的命，可如今却是我欠他的命。德珍与窦家向来交好，他为人如何，想必窦大人也十分清楚。还请高抬贵手。公私分明的道理，我还是懂的。邢兄放心，也请乌阁老放心，不是什么大事。我和乌阁老必会记住这份情谊。我带我这糊涂的学生谢过。不必。慢走。吴伯，求你放过吴山，放过吴家。张丫头，回去吧，已经不干你事了。自打吴山入了圣天府，
大小文臣的家奴都快把窦家的门槛踏破了。穆大人和赵大人也来了，每日都有如水般的密折涌来，绝不是为了放过此事。女子太过聪明不是好事，私通之事，对于旁人家只是家丑，可如今掌权几十年的乌家风雨飘摇，该是给别人腾位置的时候了。百年昌盛的乌家倒了，乌爷才能壮志得宠，扬名立万。你一开始打的就是这个主意吧？君子谋事而动，顺势而为，一味逆天而行，不会有好结果的。吴伯，道长求您了，放过吴善吧。四小姐，陈先生那边传来消息，宋世子醒了。他醒了便好。听闻宋世子醒来之后，得知血衣之事，要去升天府还吴公子清白。不可，他现在去，会和乌山一起送命的。无论是武伯、宋宜春，还是定国公案的幕后黑手，都巴不得他们一起送命呢。说是颜朝卿也劝不动，小姐又在禁足。寿姑，寿姑，爹回来的晚了，没想到去了趟禅溪，出了这么多事儿。爹知道你受委屈了，你伤得如何？让爹看看。都是为了窦家的前程，这点皮肉伤不算委屈。寿姑，此事爹也是刚刚才知道。如果我在府里，绝对不会让他们伤你的。吴公子在牢中受的伤更重，爹向来看重他，总不去看望他。10多年了，我又一次回到爹身边，可我得到的都有什么？只有耳光、足刑。爹，我的进错是不是永远都不会减了？怎么可能？姐，立刻就解，马上就解。世子，此事投案前功尽弃啊！德真单纯体弱，经不住升天府的诱供和刑罚，不能让他带我受苦。投案，我也有收场之法。大雪的，你来做什么？将伤成这样，不要了是吗？你答应过我的，若我救了你，你会珍惜性命，搏出生机。你这个时候根本就救不下吴山，反而会让幕后之人给你安更多的罪名，让轻者痛，仇者快。
我自己来吧。别乱动，有刮蹭着。你不是说过，在医者眼中，谁都是肉身一具，不分男女，怕什么羞啊？我是脚受伤了，手又没事，而且说是足刑，但他们另有目的，所以也没下重手。我的脚不会有事的。倒是你身体如何了？我来看看。你我是士，为何会扯到巫家？我在祠堂受刑之时，是武伯设计传到巫家，还制造了假血衣。巫善是为了救我，才被陷害入狱。我派人去圣天府大狱打听，供词上竟是往结党上扯。想不到我躺了几天，竟发生了这么多事。武伯的话倒是点醒了我。君子谋时而动，顺势而为，一味逆天而行，不会有好结果的。如今此案之事，并不在于偷情与否，而在于力争作乱于辽东，到底该战该和。辽东局势如何了？乌阁老领着内阁重臣死谏主战，甚至搬出了祖训。陛下心中不愿与力争开战，毕竟财政赤字，国无帅才。陛下不想打仗。辽东目前兵力不足，又无正面迎战的经验，且国土空虚，难以久战。乌老主战是一片担心。他越是慷慨陈词，陛下越是难以下台。武伯做小伏低这么多年，如今竟敢直接状告巫家，必定是猜出了圣意。依你之言，乌首府之见不合时宜，必要失势。这官司，怕是要越来越难了。若能把是非、荣辱都放下，这死局或可能解。一切症结在乌老与陛下。这个世界上最难料之事，本就是人心。倘若再来一次，恐怕我还是无法置身事外。我宁死不认这诬陷构造之词！啊！夜明只是风浩帆，孤影独我难负重攀。有朝只是写一生的浩然，为你带花残。又或许心向彼岸，终也无岸，不可或缺你在旁。有渡过黄江的星船，来载我一段。你若灰暗中救出的光，有你尽是恩赏。心目暖阳，临近旁，随隐瞒，不可或缺你在旁。心之所往，皆是岸。随波过黄江，风扬西岸。你若灰暗中救出的光，是我今生的恩赏。唯有你近旁，岁岁才隐瞒。等那波浪结束战，过往也尽成江。长相伴，回头看，只叹是花然。